大家好，我是9月，今天咱们接着来讲真人版《我的世界》吧。现在我又来到野外探险了，不知道今天会有什么危险呢？就先收集点木材吧，收集这么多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做了一个工作台，赶紧找个地方放工作台吧，然后把宝石和小树枝放上去。好啦，这下我们就获得了一把铲子，接下来做什么呢？今天天气也太好了吧，还是先收集点土块吧。好啦，运气还不错。哎呀，这不是意外收获吗？看看有什么呀？天哪，这不是藏宝图吗？先把熔炉放到这里，然后再把刚才收集的紫色石头放上去。好啦，这下获得了一些紫色药水，赶紧喝掉吧。哎呀，这是什么情况呀？算了，还是继续寻宝吧。哇，这里竟然有3瓶药水呢，而且还是3个不同的颜色呢。就先喝这个绿色的吧，怎么晕乎乎的感觉？接下来再试试这个红色的吧。嗨，我现在感觉浑身充满了力量，看来这是力量药水。带着我们的火把继续探险。前面这有个商人，你这武器挺不错呀，没想到他竟然送给我了，太棒了，谢谢你。这边还有钻石矿，收集起来吧。我去，那家伙好像不太愿意呀，赶紧收集，快跑快跑，把刚才收集的东西都放上去。哇塞，竟然做出一把手枪！你这家伙有本事来呀，正好试试武器的威力。哎呦，还不错呢，继续寻宝吧。这还有个附魔台呢，赶紧把这收集起来。没想到我们今天运气还不错，大概知道怎么使用了，赶紧给自己来瓶经验药水。把这个钻石矿收集上。哇，蓝色宝石啊！接着再给我们的斧头加工一下，正好把蓝宝石放上去，这下做出了一把更厉害的斧头呢。哎呀，这2个僵尸哪里冒出来的？正好为民除害了。你们2个一起上吧，我才不怕你们呢！好弱呀你们！哎呀，我的武器！这一下我可生气了啊！现在就剩你了，你也赶紧坐下吧。就你们还跟我斗呢，真的是太菜了呀！现在这些家伙的武器也是我的了。今天节目就到这里，你的关注和点赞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！拜拜！拜拜！